有朋友说我戴了呼吸机，怎么也打呼噜呢？这种情况呢，往往是刚刚开始戴呼吸机的人有。真正如果是戴呼吸机时间长的人，实际上打呼噜偶尔会有一点点会轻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戴了呼吸机以后啊，气道是通畅的，其实嘴巴是不大会张的。但我们知道，大多数人打呼噜是张着嘴巴的，哈哈哈的。但你气道通畅了，实际上这个时候大脑就会告诉你嘴巴不要张。有些朋友刚刚戴呼吸机，他有点不适应或者参数的问题，他偶尔会嘴巴开一下就会有一点点呼噜声。这个呼噜声是比较短也比较轻的。这类呼噜声往往是有的时候是机器参数的问题。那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我们告诉大家，你可以把最小压力抬高，把压力抬高，这个气道就更通畅。你嘴巴张开来，首先是很难受的，气又从嘴巴里跑出来了，哈哈哈的也很难受啊。这种情况呢，抬高压力之后的嘴巴是更不大会张了，打呼噜是肯定不大会多的，肯定不会多的，比你没有戴会强很多很多的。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谢谢。Hello, it's me.